哎呀，我跟你说了，没事儿，没事儿。你咋不听劝呢？你看这车都停在这儿。你干嘛呀？我轮子呢？轮子不是。今天本来要是去过户的，然后呢？为什么在修理厂？这个换轮胎，正儿八经换轮胎。怎么搞那么脏啊？车子几天没动，脏一点不是很正常吗？那车为什么这么干净，轮子那么脏啊？你之前那套轮毂不太行，失缘了。打开机盖干嘛？散热啊！这 V12的机器在这个42度的天要打开散热，知道不？那为啥轮毂失缘，光拆前面两个？因为只有前面两个失缘了，后面的没有失缘。走吧，走吧，回吧。我都说了，让你别来了，一天天的不相信个人呢。哎呀，走，赶紧走，走了，回了。还有事儿呢？你上午9点钟出门去过的户，户也没过，现在车在修理厂，你怎么说呀？我怎么说？我开着轮子不对劲，我就过来修车呀，我还怎么说呢？9点到现在4、5点了，几个小时啊？哎呀，处理轮毂很久的，现在到处都限电，人家机器打不开，这不很正常吗？人家这不是好好的吗？那昨晚上你喝的那瓶瑞德门的还在那儿呢。那挡风玻璃上为什么有水啊？洗车嘛，洗车不是应该有水吗？右边有，左边没有，你洗半边。很正常，那个雨刮水嘛，有时候要喷一下嘛。肯定有哪里不对。哪儿不对了？我都说你一天疑神疑鬼的。这怎么断了呀？哎呀，干嘛呀？这是胶条，这本来就要换的，这都快10年的车了，胶条老化不是很正常吗？那天回来的时候，机舱干干净净的。你不开的，干干净净的，干干净净你也得开。这有个破口，这什么管子呀？哪儿嘛？哪有破口了？这儿，我看，哪有破口了？这里边，看到没？没看到。胡扯！我跟你说，我要记录下你的无理取闹。不是，你看。我没看到，看到没？我没看到。你不睁着眼睛说瞎话吗你？我本来就没看到啊！妈呀，我也不敢扯出来，那么大个洞啊！就我手戳的这，我手指都能放进去了。手拿开，哪有啊？哎呦我操！就普通的管儿，这什么说什么，这我也不知道咋回事儿，这咋回事儿啊？问一下，不是，你怎么会不知道呢？这儿全是水，你不知道？那你知道啥呀你？你就知道轮毂方了，你不知道是吧？我拍给我朋友看啊。哎，别拍了，行了，水管、冷却液管爆了，老化了。那你瞒着不说，刚问你那么久。小声点，行不行？谁丢人啊？这么，你看老化了吗？这不是？哎呦。你提车吧，我本来就提了，我还要提车。200万高温补贴。它是正常老化，正儿八经的水管，哪这样子一弄就断了嘛？那你弄它干嘛呀？我没弄它呀，我跟你说，我开着的时候爆了。那瞎掰，你把掰断了。本来就要换的，它裂了，你开不开嘛？你拿去开。跟你说了，是我开着的时候爆掉了。那我刚刚问你的时候，因为我就不想让你花钱，我就想自己给它修掉，走吧。我那里边还有50万，我是修不起，是不是啊？你修得起啊？行了，把你的大脸盘子给怼开点儿。那么生气干什么嘛？真的是一天到晚。你欺骗我就是你的不对了，你人有问题啊！咱们俩嘛是合伙人，那有什么事不能坦诚相见，非要瞒着？对啊，合伙人。我以后把你车撞了，我也瞒着呗，我就不说，哎，我自己有花钱修，我干嘛告诉你？那你说了这怎么办？我意思让你爸再拿点儿，你非要让我明说，你就跟他说车子老化要整备，能不能行？能行，我请你吃米其林，就在今晚吃米其林，就在我们家楼下吃，拿着那个钱去给你买个 GT2罗。一所二货，我再给你付一部分。等会儿啊。我打个电话的，不是回去再说，这么热，不好说知道吧？你这个现在啊，你心浮气躁，晓得不？我心如死灰啊，我心浮气躁。哎呀，车子坏了很正常，什么车不需要整备嘛？干啥呀？哎呦，不是回去了吗？不用打车，开了车的。开哪个车？大 G 呀！我靠，你看不出来吗？哦，没注意到。那古斯特坏了之后，第一时间我就让同事把这大 G 开过来了。没什么。好。回去好好跟你爸讲啊，写篇稿子，别像上次一样那么懵，知道吧？GT 阿罗啊，好像是。撤。